主席、行政院吴院长、林秘书长，还有各部委所长，大家好，有请吴院长。吴院长，请备询。陈伟，你好，谢谢。院长辛苦了啊。嗯，我想院长您就任一年多了啊。是。对金门呢、啊，应该印象也很深刻。是。那您这一年多啊，您就您的印象啊，你觉得你为金门做了什么？为金门做什么？对。我觉得要努力啊，努力让原来在金门推动的小三通能够顺利的扩张。就这一年呢、啊，就这一年比较具体的。对，第二哈、啊，机场的航厦的完工是，乃至于未来哈、啊。我们希望包括金门要作为一个免税岛啊，观光休闲旅游的免税岛，我们很积极。另外啊，过去一直都被认为是选举浮桥的金门大桥，不但确定要盖，现在已经开始进行筹建的工作啊，包括雷区的除雷啊、去雷的工作已经在进行。等到进行好之后，这一条金门人盼望多年的金门大桥就要即将动工，这也是您一再督促我们的啊、哦。我们希望将来金门过去对捍卫台湾做出了历史的关键的贡献，我们台湾也不能辜负金门，所以对金门的各项软硬体的设施，我们一定会尽力之所能啊，全力以赴的。谢谢，谢谢院长啊。我想马总统啊，我觉得我们金门选了一个好总统啊。啊，95%的乡亲呢、啊、都支持马总统。那马总统也看到问题，他说金门长期以来啊，他的建设都是片片段段的。好，所以他希望说金门啊，应该有一个整体的规划。确实，金建会啊，在去年啊也规划出来。那他三个部分的主轴啊，我想再次的提醒院长啊，第一个是国际观光休闲岛，第二个是精致购物免税岛，第三个是养生医疗健康岛。那今年啊，确实啊，我们要感恩院长啊，您的像金门福报大学啊，对，医院啊，都有相当的进展。19年的浮桥，对，啊，在总统院长、部长，啊，交通部毛部长，哎，我们期盼的这座浮桥，事实上已经升上来了。好、啊，这一年，第二，我们的金门技术学院升格大学，啊，我们也感谢教育部，啊，吴部长，我想在政策的宣示啊，确实。在升格的过程里面有很多的艰辛，如果没有政策支持，升格大学是不太可能的。所以我们特别包括那个教师、教职员的员额啊。所以特别也感谢院长啊，跟部长还有跟总统的支持。第三个，我们的医疗大楼啊，哦，金门的属立的医疗大楼，啊、哦，我套用那个杨署长杨志娘啊，他在11号到金门动土。杨志娘署长记得我上一次在宴会执行的时候，他还不晓得主管金门的医疗院长是谁，欧天炎院长，他还不晓得，但他不用晓得，我觉得他只要授权，他知道金门的离岛医疗是很困苦的，所以卫生署的辖下的各健保及所有的照护处，他们很重视金门的医疗，署长他其实只到金门去动土，政策上金门的医疗就是要重视，所以我们也感恩金门的医疗大楼啊，在10月11号也动土了啊，特别感恩我们政府对金门离岛地区长期的期盼呢、啊，是有一些结果的。所以纵观这一年多啊，我想几十年来我们所谈的很多问题啊，大桥、大学，甚至现在的我们的医疗大楼啊，都已经12亿投入了，未来还有更多的一些，也希望院长继续来支持。是，那院长，我再告诉哈、啊，长期金门没有发展，因为它是金管占地。好，那我们期盼新政府上来，那两岸也展现一个新的关系。那这样的关系啊，事实上早期我们在看金门啊，两岸没有通的同时，金门是台湾的边陲，好远。在政治上啊，我相当更是边陲，是边缘的。可是现在的金门啊。两岸这样发展到这个程度，我们的遥望厦门才25分钟的船程啊，每一天现在像这个机场现在已经是台湾的第三大机场的流量，
桃园、松山到现在啊，金门的上一机场一年有200万，但是长期以来在监管，我们的人口上各方面不足，我们的建设是严重上的不足，我们的人力编制是严重的缺乏。所以院长在这个区块哦，我可能今天跟你谈一个问题，希望你比较务实的来谈。是。而这些已经谈了很久，而且但是我每天在金门哦是面对这个问题，就是金门的国家公园。啊，有请江部长。金门的国家公园哦，我再来回复一些84年在金门成立国家公园。我想台湾的国家公园呢，它是跟土地，好，它是几十公里、几千公里的这样的范围。可是金门呢，就马一条马路，两边是一个县政府管理的自然村，这边就是国家公园的管理区域。从84年到现在，将近15、16年的期间呢，老百姓所忍受的是，这边可以盖3楼，因为是县政府的土地。这边只能盖2层楼，那你说乡亲他们每一天要面对，而且一面对15年了，县政府的补助啊，在这边可以补助180万，国家公园的管理期可以补助150万，就一条马路。所以这个点啊，长期啊，我在那个跟部长的一个沟通啊，跟署长的沟通，实际上都也很畅通。所以在这边我特别要感谢啊，国防部早期的李柱峰县长，他说啊，要当金门县的县长要兼金防部的指挥官啊，要当金门县的县长啊要兼国家公园管理处的处长，因为他有3个法令，一个叫金防部的要塞堡垒地带法，另外一个叫国家公园管理法。所以地方县的县长真的很难干。我说我这2年呢、啊，一上来，我第一个会期到国防委员会，我也跟当时那个指挥官，我说国防的政策基本上地方跟中央的桥梁就是立法委员，我们很乐意来协调跟沟通。所以国防部对金门的这2年的议题啊，我说政策由中央决定，地方的需求，您当一个金防部的指挥官啊，您应该是主动积极来做整合跟协助。那中央的部分我们来跟部里面来做整合跟协调。所以现在都不用了，现在的李县长跟我们的指挥官跟国防部中央地方一条心，很顺畅，没有无缝。我们跟交通部也一样，我想交通部从总统跟刘兆玄院长啊，到吴院长您启用，就是航厦，我们本来是2、3、4期，但是一期马总统指示刘兆玄马部长一起马上就欠金门很多交通很严重的不足，赶快第一期就做了，第二期年底马上就要动工。这也就是说长期台湾的从李登辉总统到陈水扁总统到马英九总统到金门都是欠金门很多，但是金门想要的我们只要说眼前的问题可不可立即性的苦民所苦急民所急赶快来做处理。所以我特别感恩林秘书长啊，魏院长啊，在很多的这些紧急医疗的部分啊，行政院我们用感恩的心，第一时间都马上苦民所苦，让乡亲感受到政府吴院长是认真积极的把人民的问题当成问题。所以这一点我感受到，我们乡亲也感受到。所以我今天再来再次谈啊，江部长，那天我对你啊，我说真的，您3月5号到金门，您谈的事情我不晓得，因为您有讲过国家公园的范围要缩小，但是将近6个月动了没有？有动吗？向委员报告，上个礼拜五承蒙委员指教，我回去之后专案啊，请他们把委员所关心的这几件事情全部把最新的这个最终管好状况跟我做了一个报告。其实其中呢有6件都已经在做了。那么虽然可能现在还没有马上看到这个房子可以盖3层楼，可是我们现在就是朝这个方向做。国家公园的范围的那个2次通盘检讨，我们已经把上次委员交代的事情纳进去。所以像刚刚委员讲到说，同样一条路左边右边农舍高度限制不一这个问题，其实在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检讨里面都已经把它要改变过来了。我在各部会啊，其实部长有些时候你们谈金门的问题啊，都我觉得太小。
可是谈完以后啊，业管的各啊，营建署、警政署、消防署应该要立即先。在国防部我看到了这样的状况，在交通部我也看到了，在金建会我都看到了，可是在内政部我看不到。第二，金门有很多，我想金门利益有些时候乍看啊是跟台湾利益是冲突的，为什么？我讲一个要塞堡垒地带法，十万大军的要塞堡垒地带法跟现在不到一万个经历的要塞堡垒地带都一样哦，但我去修这个法，但整体的国家安全是不是有影响？但为了国家利益，我们不得不部里面指挥官县府我们来衡量，为了国家利益，在某些东西我们可能要专案来协助，专案来请部里面或者院长来裁示。那如果说还是照以前这样子啊，我相信啊，部如果没有部长，我说部长你一定要到金门，你记得我说部长你如果不去金门哦，问题十五年的问题还是存在，就因为我请你过去，是你讲的话，比如说警力，两岸以前我们完全未向我们报告，我们以前也是金管，那个金门的警察局现在也已经直接可以以小三通的模式去做两岸的治安联防了，像这些都真的有交代下去。我讲啊，那三百几个哈，以前三百几个啦，看现在啊，最近不，交通部长刚到我办公室，说我们有可能啊，陆委会那个刘副主也到办公室谈说，哎，那金门可能要开放那个自由行哦，先给金门一些机会嘛，啊，有一些压力，那释放先给金门一些机会嘛，那台湾是商务客啦，再来开放一般的啊，一些大陆的陆客可以进来嘛。说真的，以现在的人力哦是严重不足，那。为什么前一年，在前一年我跟廖部长谈的时候在做准备工作，既然总统定调国际观光休闲岛一定有它的七成嘛，但是我们的能力不可能说我说了马上做吧，至少准备，但是要有一个态度，要有个态度嘛，我们要去迎接下一个两年，那这样子我觉得我们可以被接受嘛，是不是？我说我代表金门，我们大家都支持马总统，那我也代表金门跟中央交朋友啊，我这两年一口都不给你删呢，那就政策也给全力支持啊，为的就是说，哎，是一个互动嘛，良性的互动，中央地方一条心，长期金门它是有欠，就亏欠很多，那怎么把它，你们迫切的、必要的，赶快先做吧。所以我邀请说，江部长你来给我们看看，听一听县长的声音，底下的声音，然后底下的人要你才是才有用啊。如果还是你不才是，我相信哦，那还是以前那些老调哦。我说，上面在动，下面的末梢神经哦。说真的难啊，金门技术学院升格大学，如果台面下去，怎么可能？大桥怎么可能干？是不是医疗大楼怎么三五万人口，搞个12亿的大楼，这不太浪费了吗？中央政策，欠金门的该给就给吧，好不好？是非常感谢上次委员所给我们这个机会啊，能够亲自了解金门的一些情况。我请院长啊，你也稍微了解一下。第一个警力啊，警力严重不足，消防啊严重不足，不要说跟澎湖比，都差一倍以上了。啊，我们现在已经有十万人了，澎湖差不多也是十万了，以前是三五万，可是警力、消防、县政府的组织编制啊，澎湖77亿啊。他们有600多个公务人员呢、啊，在执行。金门啊，117亿啊，450几个，差200个公务人员，你叫他怎么把事情做好？所以组织编制，早提战地政务金管，我觉得也可以就被接受。现在两岸的发展，金门它有它的优势啊，啊，所以我想说这个部分呢、啊，可以有些计划，但是一定要由部长来做了，好不好？甚至院长您，哦。是不是有任何一个思维，你刚才所讲的是我们都有感恩的心，但是某些的准备工作啊都要记住，所以我特别肯定那个移民署那个署长啊，动不动都跑到金门去，第一时间去了解，然后马上增加，人家移民署可以增加一些编制， CIQS 都做了这些准备。陈委有关编制哈，这个是不是调整增加哈，请相关的部门去考量，不过从您这样一讲您就很了解嘛哈，大的事情都开动了，有的都完成了，你看机场的事啊，航厦新的完成了，还有30秒、哦、年底就要破，那个国家公园的范围缩小、啊、有一个限度，1000公顷就可以成为国家公园，那金门部长跟院长啊，拜托你们支持，
啊，国家公园的范围不能大，金门有它的特殊性，有它的特殊性。但是营建署它现在的设限是说，我要大，要有范围，我才叫国家公园，把可以真的是列为国家公园。要看多大的面积哈，能够对金门的观光旅游，我想给个思维啦，国际的观光旅游哈，对，还有整个环境的保护，地方最有帮助哈。我们绝对可以把它内政部去做。